再来看花莲的新城乡大高线省道，有一台载大理石的大货车，伊汹汹打东啊，车顶22吨的大理石弄落来车路，车路嘛出现一个大坑哦，大理石嘛险去弄到附近的店家。按画面看了真清楚，一只载一块大理石的房车经过路口，看到红灯赶要打动，后斗的大石头直接踹断歪锁，砰一个摔对路边去，险险着击到路边的店家。 掉在我前面的，这个是吓一跳。哦，没有砸到东西啊？没有，刚好旁边都没有。这件交通事故发生在2时下晡4点40分，4岁查甫人驶房仔车通过大高线嘉信路69巷路口的时阵，汹汹打东啊，地势后壁大石头落落来。告诉讲有歪锁固定，警方认为伊驶了伤紧。是没有固定好还是怎样？有绑啊。 有绑怎么还会掉？甩出去，对啊，灯啊，红灯过路口就要整住啊。交载事故并无人受伤，嘛无弄到其他的车辆。警方事后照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处罚。拖车上载运至大理石，虽有依规定捆绑，但因刹车时重力加速度导致绳索断裂，造成该大理石滚落至道路上。警方现场依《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》第30条1项2款，所载货物脱落举发。 处汽车驾驶人新台币3000元以上18000元以下罚款。县政府建设处表示，讲路面受损的部分已经派人处理，另外会照公路法要求赔偿。呼吁大型的动车载客之前，要再三确认敢有固定好势，嘛要注意检索记者综合报道。